在网络上是流传这么一篇文章，有名妇人带着儿子到西门町逛街，结果呢，突然这个儿子闻到一个很不舒服的香味，觉得很刺鼻，感觉喉咙还有点痛，差一点就被人带到了地下室，幸好及时发现，否则后果是不堪设想。而这位妈妈现在就怀疑这是不是类似迷魂香的手法，文章现在在网络上是大量的转载，我们记者前往了解就发现，这地下室所属的美容中心没有人住，而附近店家也是否认的迷魂事件，警方现在已经展开调查。西门町捷运站附近总是挤满人潮，是国高中生最爱逛街的地点，就算是下大雨也不例外。但热闹商圈里现在却传出类似金光党和迷魂香事件。一名妇人将事发过程po上脸书，说儿子突然自顾自准备走进一家鞋店的地下室，当妇人拉住他时，发现他眼神呆滞，问他要做什么，去哪里，只回答要做问卷。等到回过神，儿子才表示有一位妇人请他帮忙做问卷，他突然感觉到一股非常刺鼻很不舒服的香味，感觉喉咙很痛。女子问他几岁，他不自主的回答，接着就什么都不知道，疑似像是被迷魂一样。请问有人在吗？实际回到事发地点，鞋店地下一楼是一家美容护肤的店家，不过今天暂时没有营业，联系不上老板。但随着 po 文不断被转载，也造成附近店家困扰。因为我是受害者，我也不想再讲了。因为 po 文太过惊悚，附近店家不排除提告，警方也表示会调查 po 文者有没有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，究竟有没有迷魂事件不得而知。但是还是提醒青少年，防人之心不可无，还是多小心注意比较保险。中央新闻综合报道。